这台海尔538你是非买不可了，因为国补优惠后到手只要1000多了。它538升超大容量，99.99%抗菌净味，智能化霜不结冰，还是双变频双循环，玻璃制冷防串味。想买别犹豫，活动马上！为什么现在大家买冰箱都选择大容量的？因为大容量冰箱日常囤货更方便。像我买的这台海尔538，500多升容量，双开门格局比十字门更能装，搭载黑金净化科技，食物混放不串味，还是新一级能效特别省电。直播间国补活动价只要1000多，计算1000多买。